1946年3月至4月，李济深联络李章达、蔡廷锴等，先后两次召开会议，正式成立中国国民党民主促进会，联络国民党内爱国民主人士，反对蒋介石内战独裁，为促进国内和平民主而努力。会议推举李济深为主席。1948年1月1日，在香港，李济深与宋庆龄、柳亚子等人经历几个月的筹备，正式宣告成立中国国民党革命委员会，并亲自出任民革的第一任主席。5月5日，民革中央发出通电，表示拥护中国共产党提出的关于召开新政协、成立民主联合政府的5.1号召。